蛮常听到朋友在讲，就是例如说如果要解约没有办法解约，然后要付一些违约金之类的这样子。建业者常常以我们消费者没有办法提出一些相关证明而拒绝我们的消费者把他的汇集转让给第三人，但是依据我们的定型化契约的规定，好，那转让基本上是不能够去，业者是不能够去拒绝的。好，那如果说业者呢这个同意转让的话，我们也容许我们的业者可以收不超过新台币300元以下的一个转让的一个行政费用。